吉姆·罗杰斯 J.I.M. Rogers， 我们有生以来最严重的崩溃即将来临。传奇投资人吉姆·罗杰斯 Jim Rogers 于2017年7月9日时，在底线 The Bottom Line 的节目中与 Business Insider 首席执行官亨利·布洛吉特 Henry Blodgett 坐在一起。 Hey guys, this is my tea。 罗杰斯预测未来几年市场将出现崩溃，他表示将与他一生中看到的任何东西相媲美。以下是两人对谈的记录。布洛吉特，作为一个投资者，我一直赞赏你的一点，就是你不会谈论什么是什么，你弄清楚将要发生什么，然后你这样做。那么股票市场会怎么样呢？会发生什么？罗杰斯，我在投资事业，很早就学到了东西，我最好不要投资于我想要的东西，我更好的投资于世界上发生的事情，否则我会破产，完全的破产。那么将会发生什么呢？美国的一些股票正在变成泡沫，泡沫即将到来，那就要崩溃了，你应该很担心。但是亨利，这对你有好处，你是一个幸运的灵魂，因为有人要报告，所以你就有工作保障。布洛吉特，是的，电视收视率似乎在崩溃期间会上升，但是当所有人都被消灭时，他们完全消失了，一直没人收看节目，所以没有人希望这样。那么这是什么时候发生的？罗杰斯，今年晚些时候或之后。布洛吉特，今年晚些时候。罗杰斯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写下来。布洛吉特，是什么会触发他？罗杰斯，这很有趣，因为这些东西总是从我们没有看的地方开始。2007年，冰岛破产。人们说，冰岛，这是一个国家吗？他们有市场吗？然后爱尔兰破产了，然后贝尔斯登破产了，雷曼兄弟破产了，他们像这样螺旋，总是发生在我们没有看的地方。我不知道，如你所知，这可能是美国的养老金计划破产，其中许多计划已经破产，这可能是一些我们没有看的国家，这可能是各种各样的事情，这可能是战争，不太可能是战争，但这将是一些东西。当你在观看商业内幕时，你会发现这太有意思了。我不知道公司可能会破产，它破产了，就给我发电子邮件，然后我开始看。布洛吉特，我们可以看到多大的崩溃？罗杰斯，这将是你一生中最糟糕的。布洛吉特，在我有生之年，我曾经有一些相当大的经验。罗杰斯，不，这将是严重的事件，这将是我有生以来最大的，而且我比你还年长。让我们以美国来说，自从共和国开始以来，美国每四到七年就有一次美国的经济问题，那最后的一次距离现在已经超过了八年了，这是有史以来最长或第二长的，所以即将到来。而下一次呢，你是知道的，2008年我们因为债务而出现问题。亨利，现在的债务与现在所发生的事情相比，债务已不算是什么了。2008年中国人在雨天时节省了很多钱，现在开始下雨，他们却开始花钱。现在连中国人都有债务，而且中国人的债务要高得多。自2008年以来，美国联邦储备委员会、美国中央银行的资产负债表已经超过五次了。我担心，这将是你一生中最糟糕的事情。在我的一生中，
也是如此。布洛吉特，我很担心。罗杰斯，很好，很好。布洛吉特，有人可以救我们吗？罗杰斯，他们会尝试。将会发生的事情是，他们将再次提高利率。那么，当事情开始变得很糟糕的时候，人们会打电话来说，你必须救我，这是西方文明，他会崩溃的。而由官僚和政治家组成的美联储会说，好吧，我们最好做点什么。他们会尝试，但它不会起作用。这会引起一些集会，但这次不会有效。布洛吉特，我们正处于西方文明似乎已经崩溃的状况，即使市场一直在上涨。通常，当你遇到财务灾难的时候，你会在政治体系中陷入巨大的混乱。如果发生这种事，政治上会发生什么？罗杰斯，那么，那就是我搬到亚洲的原因。因为即将到来的事件，我的孩子会说普通话。你会看到政府失败。这次你会看到国家的失败。冰岛上次失败了。其他国家也失败。你将会看到更多的国家失败。你将会看到派对消失。接下来，你将会看到已经存在了很久的机构。不管是博物馆还是医院、大学还是金融公司，你都会看到更多的内容。雷曼兄弟已经有150多年的历史了，它消失了，甚至已经不存在于大多数人的记忆了。Hey guys, this is my tea. 也请别忘了按一个赞我。